今天下午是卢台长为大家慈悲开示。卢台长昨天晚上才从澳洲悉尼飞到新西兰，卢台长非常的关心和挂念着新西兰的朋友，不辞辛苦的抽出时间为大家今天开示。我们衷心的感谢卢台长。卢台长在澳洲创立了澳洲华语电台，现在已经是500多万信众的心灵导师。卢台长通过电台和网络上的博客向世界弘扬中华禅文化，现在博客的点击率已经超越了1800万。今年卢台长还获得了由世界宗教联合大会颁发的世界和平奖佛教，及由英国国会联邦上议员颁发的英联邦民族社区特别贡献奖。卢台长还圆满地完成了到美国哈佛的演讲。那么一会儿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欢迎卢台长为我们今天开示，我们要感恩卢台长，谢谢大家。和我们的义工，还有我们当地的一些佛友，还有我们从悉尼啊、墨尔本啊、布里斯本啊，专门赶过来的一些义工朋友们，非常高兴跟大家在一起见面，因为人跟人呢就是一种缘分嘛，很多人说我们一辈子为什么我会跟他成为夫妻，为什么我会是他的孩子，他会是我的妈妈。实际上看得到的都知道是缘分，看不到的以为是好像是一种无缘，好像聚在一起。实际上人跟人就是一种缘分，如果一个人没有缘分的话呢，是不可能在一起的。所以过去我们中国人讲擦肩而过500年，就是说你今天肩膀跟肩膀碰一下就有500年的缘分。所以希望大家珍惜缘，今天我们在一起呢，不单单是普通的缘了，我们还带有一种很崇高的缘分，那就是佛缘。所以学佛人在一起，那么就是佛缘就更足更好。所以呢，今天我们都是学佛人，所以大家在一起呢好好学佛，能够改变自己的命运，实际上那就是佛缘到了。在人间大家最需要的就是改变自己，因为每个人都很多困苦。现在你要去问人家说你下辈子还愿意不愿意投人基本上60-70%的人说我下辈子不要再投人了，人太苦了，对不对？但是还是有20-30%的人说我还要来做人，我想做一个有钱人我以后想来做一个什么有名气的人。实际上想一想台长跟大家讲，人本质，佛法说本质是什么，也就是由生而来，由死而结束。实际上人的最大的一生当中最大的两件事情就是生和死我举个简单例子，如果你们坐火车今天由这个出发点上火车到那个到终点站结束了，你说说看你在火车上所有做的事情是不是都是空的？我们今天生出来了，我们都不知道自己是谁，我们走的时候就这么稀里糊涂走了，
台长经常说，我们的父母亲就是这样，啊，为我们像春蚕吐丝一样，天天的为我们，啊，把我们养大。现在你们的爸爸妈妈到哪去了？他们可怜不可怜？一辈子勤勤俭俭、节节约约的，想想看，做人可怜不可怜？啊，所以学佛人，因为你们今天也有当地很多的人来，所以呢，台长呢只能跟大家呢先简单的介绍一下。因为学佛要有个基础，那就是慈悲。如果一个人连自己生在这个社会当中还觉得自己非常非常的愉快，以后还要来投人，这个人没有佛缘。因为菩萨说过一句话，救的人要愿意自己先要救自己的人，菩萨才会救。如果这个人自己都不愿意救自己，那么菩萨也没有办法救他。所以真正的学佛的人要懂得，我们做人应该做一个什么样的人。很多人说我一辈子很孤单，是不是？是孤单。卢台长，我很辛苦，你帮我看看我为什么这么孤单。我跟他说，你不但现在孤单，你以后还要孤单。为什么？因为我们来的时候就是一个人来的，死的时候没人陪你一起走，你还是一个人。所以到人间就是孤孤单单的来，孤孤单单的走。老夫妻两个人感情再好，也没听说一个老伴儿啊，你先走吧，过两年我来看你，为什么现在不就跟他一起走啊？啊，就是还没有到这个境界。想一想，爸爸妈妈为我们天天的忙啊，为我们孩子啊，为我们孙子啊这么忙，啊，你们新西兰也有很多老伯伯退了休了，以为没事了，到这里又来加班了，带孙子，还要看女儿、儿子、女儿的脸，想一想，不就是欠了吗？生出来那一天，你们就知道讨债鬼来了，讨到现在还没讨完呢。想一想，真的。中国享享福不享，还要跑到这里来带孩子，啊，不就是欠了？不欠怎么会来的呢？啊，抱住这个孩子，还拼命叫他小祖宗。很多台长用图腾看出来的，真的是你们家里死人的祖宗啊，投在他孩子孙子啊，所以你继续还呀，因为你对你的爸爸妈妈不好，所以你的孩子生出来的小孩子就是你的爷爷、你的奶奶。你继续抱着对他好，这就叫报应。所以学佛人要懂这些道理，你再多的佛的道理，实际上归根结底就是一个慈悲，一个缘。因为人是讲缘分的，没有缘你们今天也不会到这里来跟台长大家一起聚一聚，啊，因为有缘分大家才能走到一起。所以做人要懂得惜缘，珍惜缘。现在很多年纪大的人，实际上想一想自己还能活几年，但是他们来找台长解决问题的时候，都说陆台长，我气死了，我恨死了。我说老先生，你今天还活着，就还没有气死，你还没恨死。我说，但是你很快就会死了，因为你不断的恨，不断的气，对不起，那你就很快就要走了，啊。所以做人要懂得不要生气。啊，气出病来无人体，啊，做人为什么要生人家气呢？啊，学佛很多道理，很简单的道理，但是我们就做不到。一个人爱面子，大家知道吗？人不要爱面子，爱面子就会生气。一个人不要有太多的欲望，啊，我们悉尼有一个老先生，啊，本来一直开开心心，喜欢讲笑话，整天的开开心心讲笑话，好了，跑到澳大利亚来。他女儿买了一个 house， 一个房子，啊，一个房子边上要造一个，另外造一个房子。结果呢，这个房子呢，好了，人家骗了他50000块钱，不给他造，说你的合约里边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因为你把我们的砖啊、木头啊放在那里，让我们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结果呢，他就开始生气了，打官司，啊，打官司打了2年。他从打官司这一天开始一直生气，逢人就讲，逢人就骂，气坏了，打官司花了很多钱，最后2年官司打赢了，啊，
法官判50000块钱还给他，还是他的钱。他从打官司那天开始生心脏病，等到2年官司打赢了，死了。他的老伴来找我看的时候，我说你先生就值50000块钱，一条命嘛，为什么要生气呀？啊，为什么要气呀？人啊，我昨天还跟大家在讲啊，生气生气。我昨天在飞机场，你们来接我的时候，我跟他讲，气怎么来的？气不就生出来了吗？不生哪来的气啊？孩子烦恼哪来的？不你生出来的吗？不生哪来的孩子啊？你不要学会生气，要学会啊放弃。什么叫放弃啊？什么事情无所谓，我就放弃了啊？有什么了不起的啊？我看看你们现在下面有很多老先生，过去官做的还不小呢，今天有吗？有什么？就是要学会放下自己，对不对呀？我曾经讲过，秦始皇当年在秦国第一个皇帝，所以叫始皇，秦始皇啊，吞并六国，征战南北，驰骋疆场，这个厉害不厉害？当年呢，看见他没有一个不跪下来的，哎呀，这个皇帝厉害。现在谁认识他？他到哪去了？不学历史的谁都不知道他，对不对呀？当年少帅啊，张学良啊，厉害吧？谁都知道他。哎呀，为了一点点事，东北军啊，不得了啊，有名啊，啊，对不对啊？现在小孩子考试啊，问他西安事变的主角是谁，小朋友说写张学友，连这个都不知道。你当年多有名的人，现在到哪去了？所以不要还把自己端着，端着你会端出问题出来的。要放下自己的，今天我为孩子我就无所谓了，我今天这把年纪了，我好好的学，我就好好的玩，我就开开心心过日子，对不对啊？我不要生气，放得下自己啊。所以呢，每个人呢要懂得真正的学佛的基本点是什么，学菩萨的基本点要告诉你们，不见人过但见己过，就是说不要去看人家不好，就看自己不好就好了。因为你老看人家不好的人活得难受啊，看这个也不顺眼，看那个也不顺眼，看到最后啊，看自己都不顺眼了。真的，有的老妈妈在家里就是的，看着女儿哇哇哇哇骂，看老头子死老头子哇哇哇骂，骂到最后看看自己，我这个老头子也不是东西，我怎么跟这么多不是东西在一起啊？有一天一个老妈妈跟我讲，我家里人都不是东西，我说当然了，他们都不是东西，你是东西，我也不是东西，那当然了，你是人嘛。要懂得解脱，就是放开自己。一个人要经常看着人家的毛病，他就活得难受了啊，对不对啊？你经常看着自己有毛病，他活得，哎呀，我这个人怎么又不当心了、啊、哎呀，怪自己，你一生无悔啊。经常讲自己不好的人一生没有懊悔啊。为什么？你恨人家，讲人家不好，你总觉得人家在对你不好，你到后来会很后悔，我这辈子怎么这么倒霉，怎么碰到这些人呢、啊、这么难过啊，怎么周围都是这些不三不四的人啊。啊，实际上呢，你的眼睛里不三不四，你看出去人家都不三不四，你的眼睛里对人家不好，你看出去人家都不好，你的心中有佛，你看出去人家都是佛。台长，今天你心中有佛，我看你们都是菩萨，我看见你们开心嘛，我所以我马上就拜你们了啊，对不对呀、啊、哎，看见你们都很开心，哎呀这么好，哎呦，我都学佛都念经多善良啊，我当然开心了，我心中开心嘛，对不对啊？如果我看这个人怎么这样，没看见我，你看那样，这个人，哎呦，好了，你说我难过不难过？我特别难过，而且经常难过的人，时间长了他一定生病了，啊，病从口入那是过去，现在病从心入，心不正了，心难过了就生病了。大家想一想是不是这样，肠胃不好是恨出来的，很多人生气的人心脏不好，是不是忧郁的人啊肝肠寸断，这些过去都有的道理，为什么我不学？
所以学佛人就是要改变自己。今天台长来了，我跟你们讲了一大通佛理，你们很多人听不懂。为什么心灵法门能够在短短的几年有500万信众？很简单，因为它是真正的能够帮助到现实生活当中的众生的人。因为很多人要死了，很多人不想活了，来找台长，我可以让他不上吊，我可以让他不去自杀，那才是真的帮助到人家，对不对啊？他的工作不好了，我能帮助他好；他想不开了，我能帮助他好；他身上生癌症了，我能帮助他。啊，医生都说治不了的人，我能够帮助他。那这就是能够帮助到人家真正解决问题。所以我跟你们大家结一个缘，希望我们只管耕耘，不问收获。学佛的人只管耕耘，不要管收获。今天很多人毛病是什么？做了一点好事，老要记着人家还他债。你们想一想就有了。很多人帮人家介绍朋友，介绍完之后这个朋友就没了。为什么？因为他心里难过，他觉得我帮你介绍朋友，你结婚为什么不对我好啊？你结婚为什么不把我放在主席边上啊？然后你为什么我对你们这么好，你们介绍没有我能认识你们吗？好了，对人家要求越来越高，最后人家把他抛弃了，然后他气得半死，朋友都没做了。爸爸妈妈对孩子也是这样，我把你生出来把你养大，你为什么现在这样对我不这样，觉得有一种好像要讨债的意思啊。所以这样时间长了，孩子跟爸爸妈妈就产生隔阂。实际上要懂得呀，不要吃老本，要理性谋啊。真的有智慧的人生出来，你们知道孩子就是来讨债的，无债不来啊，不是还债就是来要债的。所以不要去恨难过。我们悉尼有一个老夫妻，过去爸爸在国内做局长，退了休之后跟老太太两个人过来，跟脾气还是这么大，还是把儿子当成像过去一样从小的这种样子。现在儿子不一样了，儿子有人给他撑腰了，找了一个媳妇像娘一样的靠着，小娘厉害啊，小娘控制他，最后老先生就天天骂天天骂，最后在小娘的命令下，儿子把老爸和老妈赶出去，睡在火车站，被记者拍照片。想一想啊，我们不要去做这些事情，我们不要觉得我们过去做的事情我们一定要怎么样，一定要怎么样。人要懂得放开啊，过去就是过去。学佛的人啊，过去就过去，没了就没了啊。为什么把过去要放在心上呢？啊，为什么要把不好的事情放在心上呢？啊，刚才我跟啊两个我们那个新西兰的那个两个啊那个有点啊两个那个政界的朋友在聊，他们也学佛。我说你们知道恨人家就是心中有块不舒服，再恨人家、嫉妒人家、难过，心中越来越不舒服，就像电脑一样，不断的有病毒啊，这个电脑最后要死机的。千万要把它去掉，要抵得掉毛病嘛。一个人不能老记人家仇啊。很多忧郁症怎么出来的，就是因为被人家欺负了之后他一直讲。啊，我认识一个老干部在国内啊，那个时候啊，那个十年浩劫的时候啊，被人家打人弄了，他想不通啊，他天天嘴巴里去讲啊，真的最后神经病。到了医院里跟着医生也说，人家问他是什么意思啊，就是权力没了啊。所以一个人想不通就是在作践自己，一个人想不通就是跟自己过不去。所以真正有智慧的人要想得开，要想得明白。所以菩萨刚刚讲的一个是不见人过但见己非，还有一个只管耕耘不计收获，就是你要做好事就只管做，总归有回报的，不要去等着人家。等着人家你等不到很难过，你不等人家回报你的，你会觉得意外的收获。所以做人不要去老等着人家。
所以现在的人已经小气到什么程度了，去吃人家喜酒要算一算的。我们家四个孩子，他们家两个，我就去吃喜酒，因为我送一个红包，以后他我有四个孩子了，结四次婚你就得送四个红包。人现在都是这么算的，对不对啊？所以我经常说一个笑话，就是这样的，就一个小笑话，说隔壁邻居经常去问人家借醋，啊，问人家借醋，借了醋又不还，那这个小孩子妈妈就很难过，经常吃我们家拿我们家的醋吃，就跑到去跟孩子说，孩子你也去问他们家，他讲，对吧？就跑到他家怎么样啊？那个爸伯伯啊，你好，那个我妈妈说了，你经常问我们家借醋，我们家醋倒很多，我们家就是没螃蟹，你借几个螃蟹给我们好吧？想想都是生活语言，生活中的事情。我们有时候人活在就是现实当中，要能够解决这些矛盾，解决这些事情，你就慢慢慢慢的越来越开悟了。所以菩萨的话要分析给你们听，解决现实问题的。我如果说今天来开个法会，没人来听的，我今天跟你们讲讲心经，讲讲金刚经，你们听不懂啊。我讲人间的佛法，解决现实问题，哎，把佛法融合在里面，你们就要听了。所以我跟你们说，无心以众生之心为心，这句稍微复杂一点，菩萨刚刚讲三点，无心以众生之心为心什么意思啊？就是我们要无心，什么事情都不要放在心上，过去就过去了。所以菩萨说，过去不可得，现在不可得，未来不可得，金刚经上讲的。实际上我们做什么事情都要不要有心，就是我做了一点好事了，我等你回报了，我做这件事情了，我算计了半天了，实际上你想开了就是无心了。我也不会讲人家不好，我不把人家讲我一句话当做我对他好的对他不好。人的毛病，现在人越来越难相处，就是明明这件话人家讲的是一句好话，他会把人家心往坏的地方想。李大妈，你最近年轻很多了，什么意思啊？要问我借钱啊？而女儿说，妈妈你今天很开心，你今天好像很开心嘛，又想动我什么脑筋，心里又在想，所以先把人家往坏的地方想，要以众生心为己心，就是说人家想什么你就想什么，人家缺少什么你就去帮助什么，那这个人才是以菩萨心。所以很多人现在没有菩萨心肠，因为为什么？他没有把众生的心放在自己的心上，所以又要无心，又要把众生的心放在心上。所以希望你们要懂得学菩萨的基本点，就是三个啊。今天跟你们讲学菩萨基本点三个，能够放下烦恼的人，他会得到真正的快乐。一个人把烦恼放下了，他就快乐啊。烦恼不停啊，你们告诉我哪天能放下烦恼啊？我们小的时候，等到我小学毕业就好了，我可以放松了，中学毕业就好了，哎呀我考上大学我就去放好，妈妈也说，哎呀孩子啊，你考上大学妈妈就放掉了。好了，考上大学了，好了，毕业得了吗？又开始帮他补课呀，弄啊，哎呦大学毕业了真好，哎呀我孩子大学毕业了啊，工作没了，找不到了，哎呀天天托人家找工作，工作找到了之后呢，哎呀我孩子一个好工作啊，这是中外合资企业啊，真的很好，什么什么好的不得了。过两天年纪大了，朋友找不到，我说孩子找完了之后，朋友找到了，又开始担心了，跟自己关系不好吵架，好不容易关系搞好了，真要命，找了个老婆不会生孩子，求啊求啊求啊，再去求，孩子生出来，哎呀求到了真好，残废。你想想看，这里不好那里不好，孩子好不容易长大一点了，开始孙子又有麻烦出来，而且夫妻两个好的长好不长都不知道，因为讨债鬼来了，家里开始出现问题了。所以这些都是现实问题。说到哎呀等到孩子我的孙子好了就好了，等到他们都好了你就好了，
你走了。所以啊，我告诉你们，想开一点，想穿一点，少一点烦恼，这就是台长到全世界去讲课，为什么这么多的老婆婆、老先生、老爸妈、老婆婆学佛学了半天，为什么喜欢台长？因为我讲出他们心里的话。那人真的要想开啊，不能不放下。再有名的人，再没有名的人又怎么样呢？生不带来，死不带去。有一个人说：“卢台长啊，我很有钱呢、啊，我还在赚钱呢、啊。”你知道我跟他说什么？我说你无福享用啊，你现在身体一塌糊涂，我帮你看图腾，你一塌糊涂，你活不了两年呢、啊。这个人太牛了，我就把他时间讲出来。如果客客气气的话，我肯定说你要注意啊，很快你会有疾病。他太牛了，你听得懂吗？啊，我一讲完之后，他跟我说：“那卢台长，我怎么办？”我说：“你现在再赚的钱，全部都是你的遗产。”那不是对吗？对不对？那不就是人不就是越钱越多，不是遗产留的越多吗？你又用不完的，用了一个房子，还有两个房子，有三个房子，四个房子，你能住几个房子啊？你能开几个车子啊？干什么想不通啊？对不对呀、啊？要了一个孩子，再要一个，生了一个又要生一个，你想想看。一个女人如果生孩子太多的话，她的身体一定不好，身体不好的话她一定会死得早。所以你真正老公爱护老婆的话，你就不能让她生很多了，孩子的质量高了。你去看看现在国家也是，国家人少的话就很容易富，国家人多的话她不容易啊，真的太多人要养。所以希望大家要懂得爱惜自己身体，就是爱惜众生啊，对不对啊？爱惜自己就是爱惜佛性啊，因为你们都是菩萨的佛子啊，菩萨不舍得你们，但是你们自己乱来抽烟喝酒，想一看哪一点是做得对的啊？你们坐在这里的很多老先生啊，过去有喝过酒吗？肯定的，100%的把肝喝坏啊。现在很多人说了啊，肝喝的啊，肝脂肪肝只能喝一个科长副处长级的肝啊，如果想喝到局长至少要肝硬化。你想想看，为什么拼的命呢？人现在的感情就是不懂道理，跟爸爸妈妈也是的。有时候人我们在海外，我们就是很理解这些。你看澳大利亚很多人喜欢赛车，啊，赛车 motorcycle， 哇，不得了啊，觉得自己狠得不得了啊，牛得不得了，一撞嘣，一条命没了，对不对啊？去比赛跟妈妈讲，妈妈，我今天去比赛了。妈妈很不舍得他，亲了他一下，孩子啊，还有 good luck， 还要跟他 good luck。你想想，你们看电视，一个摩托车嘣一翻没了，一条命没了。明明知道人都要爱惜生命，他不爱惜生命；明明知道肺要好，人要长命，抽烟；明明知道肝要好，喝酒。明明知道发脾气会把心脏弄坏了，我就憋不住要发脾气。你们知道为什么会发脾气吗？身上有魔呀，魔啊，不要怕，魔经常有，生病叫病魔，心里想不通有心魔，什么都要想得通就没魔，没魔了佛就来了，佛和魔它同时存在。一个人心中有佛的人，他不会有魔。一个人经常想不通，他心中有魔的人，他不会有佛的。所以你们想一想，你们现在想得通想不通？你们如果想得通的话，你们就开开心心过日子。我每一次去开法会，进来的时候个个脸都这样，看见台长好像我欠他多还他少一样，而且凶得不得了，好像看看你到底讲什么，你能拿出点什么东西出来。讲到后来一听台长讲的都是这样，我在法国有一个人是什么第几代传人，什么武当山什么功很厉害，
坐在前面，我在上面讲啊，他在手在下面这样接气的，而且这脸呢红在眼睛里，所以给我斗啊，好像斗法一样的，他把我也当武当派了。你想想看，我很难过了。后来我讲完了之后，他休息的时候跑出去，他跟我说还要用这个动作吗？大哥，我明白了，我搞错人了。我说我没搞错，你来了本来就听我讲的，你开开心心走了，我最开心。我又没有跟你为敌，你为什么笑不出来啊？你为什么要跑进来要跟我搞啊？人的毛病就是人家也没有对你不好，你为什么对人家不好？现在的人的毛病就是你们坐巴士也是一个人上来先眼睛这么看，你想想看你难过不难过。你像个检察员，那警察的脸永远是很难看的，他回到家也是很难看，对不对啊？啊，所以人家老婆说嫁给警察很麻烦的，他天天要管红绿灯，要管他。到底为什么？就是很简单，要学佛要学的心快，心快了，魔才会去掉。你们很多老妈妈、老婆婆，为什么一个人经常笑不出来的人，他心中就有忧郁？你去看忧郁症的人都笑不出来。你们今天能在这里哈哈哈还能笑，我告诉你，你们还没生忧郁症。但是话还没听完，但是你们过去都生过了。啊，我跟你们讲真话，因为人的一生会让很多人一辈子忧郁。所以千万不能忧郁啊，千万要想通啊。所以台长要告诉你们，要面对现实，我们才能超越现实啊，对不对啊？是你的就是你的，不是你的不要是你的。你看看我们悉尼跟你们新西兰也肯定也跟我们也差不多，那天哎呀那个骆驼啊，那个抽奖啊，好几个月没人拿，越滚越大，滚了一亿啊。哎呦，到那天早上有多少人发痴哦，早上洗得干干净净跑到那里排队啊，买骆驼以为他能中一亿呢。还有的人是我的弟子啊，跑到那里还念经呢，最好能刮个一亿出来。我跟你们说，学佛的人是你的就是你的，不是你的不要去争，争来的不是自然的。我们吃东西也是要自然的，纽西兰这么好的一个环境，大家想一想，对不对啊？什么都是 natural 的，对不对啊？我们在飞机上一出来，哇，边上有鸟叫，假的啦，假的也好啊，假的。人家问台长说，台长很多东西是假的好不好？我说假的很多东西都是好的，假牙好不好？你没假牙能吃饭啊，对不对啊？你感觉哎呦，到了树林里面，哇，这个一到新西兰什么东西都 natural， 人在追求一种自然的东西，不要去追求一求不自然的东西，对不对啊？心里不开心那就是不自然的，我什么事情都无所谓的那就自然，对不对啊？想得通的人自然的，想不通的人不自然呐、啊，难过呀、啊。所以啊，我要你们做啊，吃东西现在都知道，哎呦，要吃 natural 啦、啊。啊 ，organic 啦，要怎么怎么啦？嘴巴里讲那套，脸都自然不起来了。天天碰到一点事情，我不生气的，我这个人从来不生气的。哎，你别劝我，没关系的，我放得开，我真的放得开。放得开吗？啊，骗谁呀？骗了最后骗自己呀，对不对呀？我告诉你，我跟你们一接触，实际上台长非常尊重老婆婆老妈妈，我对年纪大的特别好，我跟年纪大的人特别有缘，因为我也很快就变年纪大了。现在很多小孩子跑过来看见我，爷爷好，卢爷爷好，我一想什么时候变爷爷了，没办法，要跟爷爷不一样，头梳得光光的，感觉好一点。实际上人就是心不要老最要紧，年纪大没关系，但是心不能老啊。很多人呢，你去看看奥巴马美国总统上去的时候年纪轻轻的，你看他现成老成什么样子。你看克林顿上去的时候啊，年纪轻不轻？哎呀，我精神得不得了，还吹萨克斯风呢啊。我在澳大利亚2000年的时候见了他，克林顿，你看看那个时候就老得不得了，
真的，我跟他吃饭不停的有毛病，他擤鼻涕啊，就这样啊。你们想想看，一个人的毛病怎么来的？压力太大。美国总统里根，对不对啊？那时候漂亮嘛，又是电影明星，你看看后来晚年怎么走的，尊严都没了，老年痴呆，什么都记不住了。你看看什么尊严呢？不要去追啊，人家追到美国总统比我们都厉害了吧，对不对啊？我们还要追什么？我们有什么好求的啊？我们悉尼的很多老妈妈老婆婆想不通啊，经常来找我，我就跟他们讲啊，我说你不要想不通啊，真的走的时候浑身躺在病床上，好了，要走的时候一个儿子最不孝顺，做错很多事情了，儿子跑过来看他了，妈妈，三弟来，三哥来看你了，人家的鬼，我不要看，走了，一生气，加快速度，不要这样啊，人不要去想，他已经来跟你看你了，就原谅他，就圆满了嘛，要原谅人的人是佛呀，经常记住人家恨的人，他是魔呀，啊，哪的老先生，看见吗？老先生就是。哎，我告诉你，人就是这样，因为你一定要想得开，你就佛常住在心，如果你经常想不开，你就磨在心中了，恨了，有什么好恨的？讲讲哈，你现在儿子对你不好，你想想你对你爸爸妈妈好不好？半斤八两，算了，无所谓了，我这是报应，孩子对我不好，好，我现在开始啊，我好好学佛修心，我以后会越来越好，那就越来越好。想开想明白，所以台长跟你们讲，有时候人呐、用为了虚荣心啊，才会有虚假的意识。什么叫虚假的意识啊？因为虚荣心太强了，是吧？哎呦，我，因为有个我字啊。你们知道我讲的道理给你们听听，一个人为什么会生气啊？你们知道过年的时候，大家都跟大家不是说拜年嘛？哎呀，恭喜啊，老妈妈身体好啊，发财啊！实际上，你为什么会开心呢？他是实际上就吃到他的好气了。所以一个人的气看不见，对不对？你说菩萨也看不见，气也看不见，他为什么会吃到他的好气啊？因为你讲好话，他收进去了。一个人为什么会生气啊？因为他骂你啊，他说你不好啊，你听进了。你有本事他骂你，你骂谁呀、啊？啊，那你就不吃他的气，他的气从你身上就穿过去，对不对啊？啊，很多老先生就说啊，你骂我，很多人现在还好玩呢、啊，人家名字都没点，他就不得了，你就是骂我，自己套上去啊，你说是不是？学佛人气量要大，心胸要大，人才能活得老啊，啊，长得好。因为宇宙空间那才是我们真正要生活的地方。一个人想不通的时候，我劝劝你们出去走一圈，你看台长讲的话还有音乐伴奏、你看啊，一般的人如果有这个事情来了马上不开心，我很开心，我觉得有音乐伴奏挺好的啊，你要开心，要放得心下来啊！什么事情啊？孩子对你不好，怎么样怎么样？哎呀，这个孩子已经对我不错了，他能这样已经好了。你看看报纸上，还有的孩子啊，把妈妈从窗户上扔下去的呢。我没被他扔下去，已经很好了，知足常乐，对不对呀、啊？快乐最是为本了、啊。一个人学佛要快乐，人都不快乐，学什么佛？学不好佛，佛叫你们气量大。人是不是应该气量大，对不对呀？人要解脱，不要为物所牵扯，就是人要懂得解脱。我就是要想明白，我就是要放得下，无所谓了。我这把老骨头没什么了不起的，对不对呀？想想，哎，我过去那老领导，你看死得比我还惨。你看我现在还能跑到纽西兰来，哇，纽西兰不得了的，很好的地方啊 ，natural 吧，干净吧，真的，跟澳洲一样。哎，人呀，知足常乐，这么好的空气，这么好的水质，活在这个世界上，我告诉你，就在天堂。你们想一想，是不是在天堂？你想想，空气多好，水多好，还有一个什么知道吗？空气、水质、阳光，
多好啊！真的，想一想啊，真的，我们已经晚年这样已经很开心了。你这样的话，你一知足的话，你不会生病啊，你越来越开心啊。否则你回到家会很难过的。你觉得人比人要气死人的，不能比的。学佛，人家说叫你不要比，就这个道理。所以台长跟你们讲啊，夫妻之间吵架最多，因为前世冤结爆发了。那怎么样来化解呢？实际上最好的办法就是你想他可怜的地方，他想你可怜的地方，马上两个人就不会吵架了。啊，很多听众跑到我这里来，那个卢台长，我这个老头子真讨厌呐、啊，真讨厌呐、啊，跑过来跟我讲，我说老妈妈，你想想看，他一辈子啊，为了这个家呀，真的头发都白了，天天赚钱工作，扑在里边把孩子养大。把你们一家这么维持住，我说多不容易啊！而且男儿有泪不轻弹，他天天在心里闷了，被人家骂了、讲了，在单位里不开心，回到家他又不能哭，男人不大喜欢哭的。我说他压力大，所以男人死的都早，女人死的晚啊，对不对？老太太多，老头子少啊，是不是这样啊？所以懂一点道理，我说你想想，他也很可怜啊，你就。想想他可怜，裤子也是不是好的，衣服一辈子也没换了什么好衣服。我说你就不要去讲他了。老妈妈一想，哎，这老头子真可怜，也是，就对他很好了，对不对啊？可怜他了嘛，慈悲心来了。好了，有的人跑到我这里，老头子说，我这个老太婆啊，真的脑子坏掉，怎么敢在我面前讲？我说你想想看呐、啊，你的太太从嫁给你一个年轻的女孩子姑娘，一辈子。到你们家了，帮你洗呀、啊、买呀、啊、帮你生孩子啊，帮你承担所有家里的重活，而且你出事情了他还要帮你顶着，你看看他多可怜啊，一辈子就变成了老太太了，一辈子交给你了，你给了他什么荣华富贵了吗？你还要骂他，还要讲他，你想一想啊，你就是找个佣人，你用得起吗？人家嫁给你一辈子，像在你家做佣人一样，佣人还不帮你生孩子呢，他对不对啊？他能够这样在你家里一辈子献出了给你家了，你还要想骂就骂，想打就打他，你太没良心了吧？台长，我不是男人，我跟他说你是男人，你应该回去更待他好，不应该吵架，你们吵架是前世的冤结，不是今世的，所以念念经可以把它化解掉。一听好，卢台长，我一定好好念经，解决了吧？慈悲人家，看看女人可怜吗？可怜，男人可怜吗？也可怜，两个可怜人为什么还吵架呢？台长，看看你们全部都可怜的，所以我永远不跟你们吵架，对不对？学佛人就是要懂道理，所以呢，人呢，因为耳朵看见的，鼻子闻到的，脑子里想的事情，就是让他自己造成很多的错觉，做错很多的事情。实际上，耳闻啊，这个眼耳鼻舌身意啊，实际上会造成人很多的误导的。因为当一个人跟一个人没有见面的时候，人家告诉他这个人不好，你很快就会对他不好的。如果这个人从来没看见过这个人，你就对他好，你时间长了会越来越好。所以，真正学佛的人，不要被迷惑假象。就是不要被假象所迷惑，觉得哎呀这个人呢啊，说他好了他就是好，说他不好就不好，实际上你要用自己的感觉去体会，而人的感觉实际上就是佛性，你能感觉到这个人好善良，实际上你就有佛性的体现。所以希望你们要多感觉，不要多听人家讲，因为听到的现在的人都没几个人讲人家好话，所以不要去听啊，人家跟台长讲话我都不听了，讲我听啊，你讲好了跑到我这里来讲了，哎呀台长啊，这个人怎么样怎么样，哦是吧，哦知道了，好了结束了。我不是告诉过你吗，老和尚两耳不闻窗外事，一心只有念经，是吧？一心只读圣贤书，现在我告诉你们就是念经，真的啊，现在和尚怕你们了，躲到山上去修了，环境好，那些居士啊冲到山上去，跟到山上去，追到山上去，还要搞是非。法师我告诉你，这个法师在背后讲你
法师，我告诉你，这个法师从来不好好干活的，你不要怎么样怎么样。你人家和尚在念经就是要清静，在山上一坐，躲躲躲，人家就不要做事情。啊，我就听到我们那里就有一个啊，一对夫妻在啊什么山上，我就不讲什么庙了，山上在做义工，夫妻两个吵架了，老婆跑到这个法师这里，法师啊，我这老婆怎么不好啊？他说，你说的对，好了，他回去说，法师说我说的对的啊，老和尚说我说的对的啊，你怎么不好？那男的心想，搞什么啊，我错了，因为每个人都执着于自己以为对的，所以才会吵架。如果有一个人觉得自己不对，就不会吵架。好了，老婆又跑到法师那里，法师啊，我老公老是他不对，他讲什么？法师说，你说的也对，好了，两个人回来说。哎，他说我，法师说我对的，没有，法师说我对的，来，我们一起去当面问他。两个人跑到法师面前，法师，你今天当着我们夫妻俩面，你说到底谁对？你们两个说的都对，因为在这个世界上没有对错，只有因果了，有什么对，有什么错的？你想想看，过去对的，现在是不是很多都是错的？过去错的，是不是现在很多是对了？啊，1950年的法律能代替今天2012年的法律吗？法律都在不断的修正，什么叫对，什么叫错啊？你受了这么多的苦，这是你的缘啊，你的业障啊，你以为什么叫对错啊？所以啊，人不要有这种想法，不要以为这个对错，因为执着于本身，以为我是对的，爸爸以为爸爸是对的，妈妈以为妈妈是对的，两个人才会吵架。找到一个人，自己想一想，我做错了，严于律己，多学佛，放宽心量，知道这个世界都是缘分的。台长看到很多的图腾啊，很多的妈妈跟儿子啊，都是夫妻啊，前世啊，所以妈妈把孩子生出来，爱得不得了啊。儿子是他的命啊，原来的情人来了，原来的上辈子的老公来了，这个老公就靠边站了，所以开始现在的老公就开始要吃醋了，家里就开始吵架了，听得懂吗？搞来搞去就是个缘分啊，所以一辈子要懂这些道理啊，真的。所以台长这么远的路，不远啊，3个多小时很早就爬起来，那真是事实吧，坐飞机很早就爬起来，对不对啊？专门到这里来啊，给大家啊来讲解，来弘法啊。大家呢，如果只要稍微能够从台长这里得到一点益处，我就心满意足了。实际上我愿意教你们做朋友，我能够帮助你们，你们可以啊，可以不听，但是你们只要觉得稍微有一点点对你们有益的，你们就可以接受，我已经很满足了。我觉得人跟人就是个感情，为什么？你真心对人家，人家能感觉出来。我现在跟你们讲到现在，你们很多人都知道台长是真的，因为我出来都讲真话，我不讲假话，因为我不喜欢做这种展览会啊，做什么会啊，我也不喜欢做什么，我就是跟你们讲真的，我无所求对你们，我就希望你们好，所以我才这么远都来告诉你们，念经会帮助你们把癌症消掉，把家里会不吵架，念经真的很好。我只不过告诉你们这一点，我什么都无所求，所以希望你们也能够想一想，念经到底有没有好处？真的有好处，太多的人受益了，不是假的。所以呢，我看一下啊，最后呢，给大家呢再讲一句话啊，就是如果你只要能够啊保持分分秒秒的安详，一个人能够每分每时都很安详，实际上你就是一种超脱。一个人只要分分秒秒觉得很开心，做事情也开心，身体好，什么都很好，实际上你就能超脱。超脱是什么？超脱就是能够解脱。我真的想明白了，所以佛法里面经常有一句话叫你要开悟啊，你要放下啊。你知道什么叫放下？你们知道什么叫开悟吗？开悟就是想得通，
开悟就是想得明白，真正开悟的人就是放下的人，所以要真正的明白这些道理，我们一定要真正的得到解脱，就是真正的想得通，想得通的人才会真正的开悟，真正开悟的人他一定想得通。